大家平安，欢迎收听迦南之声，我是尤伯牧师。今天12月8号要分享的是上帝啊救我。我们要读的经文在诗篇69到70篇。弟兄姐妹，我们先来读今天的金句。上帝啊，我软弱无助，求你快到我这里来，你是我的帮助，我的拯救者。上主啊，求你快来帮助我。诗篇70篇第5节。大卫一生经历的要点，就是遭受苦难，流离失所，他被仇敌攻击和迫害。因此他写出如何在受苦及危难处境时，他向上帝诉说内心的苦楚，他也呼求上帝来拯救他的祷告。那这一篇的诗篇常常被新约的作者引用，如在约翰福音15章25节，罗马书11章9到10节，15章3节，哥林多后书6章2节等等。这一篇的篇幅可以说是最长的呼求帮助祷告的诗篇，也常被公认为是一首弥赛亚的诗篇。我们在这首祈祷的诗篇中，我们看到大卫如何将他自己的难处带到上帝的面前，他倾心吐意向上帝表达他内心的苦情。所以他一开始，大卫接连用众水、淤泥、深水和大水这样的一个比喻来道出他心中的混乱，还有他不知道如何面对。因此他祈求上帝施恩怜悯，并施行公义的审判，来审判这些恶人。拜托上帝把这些恶人从他的生命册上涂抹他们的名字。到最后，由于他信靠上帝的拯救，他发出了赞美和感谢的宣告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在生活当中可能有时候会遇到一些的急难，那无论遇到什么样的急难困苦，这些的困难好像要将你淹没。诗人其实提醒我们，千万不要放弃或绝望，却要相信上帝的慈爱和信实，而像大卫学习他凭着信心的祷告。他说：但我在悦纳的时候，向你耶和华祈祷，神啊，求你按你的丰盛的慈爱，凭你拯救的诚实应允我。如此，那在受苦的日子里面弟兄姐妹，你也可以化忧伤变为喜乐，化哭泣变为歌颂。其实大卫他一开始也是唉声叹气，他陈明他的苦情，但后来他可以用喜乐和颂赞做结束。其实他的改变应该是他坚信祷告，上帝会垂听的这样的结果，并且他的祷告来紧紧来抓住这位上帝丰盛的慈爱，还有拯救的诚实，以及他丰盛的慈悲。因此我们看到诗人他从忧伤悲苦的心情开始转变成为称颂、感谢和赞美那位施恩拯救的上帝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
当情况看来毫无希望的时候，诗人鼓励我们将信心建立在这位永不改变的上帝的应许，继续向他呼求，直到他的救恩临到我们当中为止。我们默想从诗人向上帝祷告的经验里面，对你个人的祷告生活有何帮助，有何提醒？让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亲爱的主耶稣，在我们面对苦境，面对在危险当中，我们要向你来呼求，我要紧紧抓住你丰盛的慈爱，因为你是我的帮助，你是我的拯救者，你乐意施恩给我，你乐意拯救我脱离凶恶，并赐给我平安。愿所有爱慕你的拯救的人不断向你说，主啊，你是多么的伟大。我们这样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们。感谢您的收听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订阅并给我们好评。我是尤伯牧师，祝福您一天都充满平安、健康、喜乐。我们下次再见。